大家好，今天呢这一道蒜苔炒牛柳，食材有蒜苔、红椒、青椒、姜、大蒜，大蒜切丁，姜切片，辣椒切丁，用盘子装好来备用。好，加点生抽，加点淀粉，加点适量的食用油，继续搅拌，搅拌一下。好，那个下油，然后把这个牛肉倒下去，好，翻炒。好，然后把这个牛肉炒好了，翻炒几秒钟就可以了，请上来，锅里面加点油，把这个配菜炒香，把大蒜倒下去，先爆香一下，然后蒜苔倒下去，加点适量的盐，翻炒，然后一勺生抽，加点适量的蚝油，加点那个胡椒粉，胡椒粉不要那么多，好了，加点水，搅拌均匀。把搅拌均匀的那个淀粉那个放下去，好，把这个牛肉炒好的倒下去，翻炒几下，好了，翻炒均匀，差不多出锅了。哇，蒜苔炒牛柳做好啦！哇，好美味哦！哇，闻起来真香！哇，好美味的蒜苔炒牛柳就做好啦！朋友们，你们学会了吗？你也赶紧试试吧！喜欢我的视频的朋友，要记得点赞关注我了。好了，谢谢大家。